分享分享分享留言列印。2019年2月25日18点57分，联合报系摄影中心记者于成汉及时报道 HBL 今天进行八强赛最后一天赛程。能人加商以71-53击败光复高中，全胜晋级四强赛，也确定松山高中被淘汰在四强之外。能人加商林燕婷又拿下20分、14篮板。记者于成汉，摄影分享松山高中无缘晋级四强。记者于成汉，摄影分享能人加商林燕婷又拿下20分、14篮板。记者于成汉，摄影分享能人加商以71-53击败光复高中，也帮助高院工商晋级四强赛，在一旁观战的高院球员赛后露出笑容。记者于成汉，摄影分享能人加商以71-53击败光复高中，八强赛全胜晋级。记者于成汉，摄影分享分享分享留言列印。